Hello， 大家好，我是毛哥，今天想跟大家聊聊配货。其实关于爱马仕配货，其实我录过一些影片，包含就是先前跟大家推荐就是最不推荐的配货，跟最推荐的配货，还有就是爱马仕它的万元小物的配货单元。那为什么今天还会录这一集呢？原因是因为其实我收到蛮多小伙伴的留言，其实都跟配货有关系。那有些人也会私讯问我说，到底现在配货要买什么比较有效？所以就有了今天的这一集。那今天这一集我大概会介绍4个部分。第一个部分会先告诉大家，其实从爱马仕的财报，大家可以看出很多关于爱马仕配货的秘密，所以等一下第一个 part 就会介绍这个。那第二个 part 呢，就会回答大家到底现在这么难拿包的状况之下，什么样的配货呢是比较有效的？那第三个 part 是我最近就是看到爱马仕有出了一些新款的配货，我觉得还蛮可爱的，那想要也是分享跟介绍给大家。那最后一个 part 呢，就是开箱时间。上次不是介绍了很多万元配货的小物吗？刚好就是最近就陆续收到了，所以今天就会一起来开箱这个 part。那所以大家如果对今天的这4个方面有兴趣的话，就继续往下看。最近其实我开始就是研究了一下爱马仕的财报。爱马仕是个上市公司，所以基本上它每季会公布它的季报，每年会公布它的年报。那其实从年报里面呢，其实有非常多配货的小秘密可以让大家知道。第一个就是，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发现，2020年的上半年呢特别的好拿包。我身边呢有几个朋友，其中一个朋友住在新加坡，他过去就是爱马仕，算是我觉得很稳定忠实的客户。那过去他要跟他的 SA 要拿就是25的 Kelly 的Nata 白系列这样的包包，基本上是非常困难的。SA 可能会 offer 他28的包包啊，然后或者是 Birkin 30这些包款，但小包又要 Nata 白，真的是超级难的。但他的第一个 Nata 白的 Kelly 25，其实就是在2020年的上半年拿到的。那是一个什么样子的状况呢？那其实就是当时新加坡疫情非常的严重，所以多数的客人呢都不敢进到店里面，而且那时候也没有疫苗可以打。所以 SA 是一个个打电话拜托以前的老客人啊、忠实客人，要不要进店里面消费啊？然后当时我的朋友就说，如果你有这个包的话呢，那他愿意进去店里面就是看一看，然后看看有没有什么东西可以购买这样子。所以他就拿到了这个包，而且那也是他第一次就是配了一个 Kelly 25，然后既然那一次除了这个包之外呢，他还另外买了一个小黑马，然后就没了。也就是说，他当次的消费没有再额外购买一些其他有的没有的。那为什么有这么好的事情呢？其实大家就可以从他的财报泄露出端倪。2020年真的就是各大精品非常惨淡的一年。2020年，大家第一次面对 COVID-19， 所以其实当时的所有人的业绩的大幅的下滑。所以当时 SA 呢，基本上有收入就可以了，他其实不追求是什么。但这么美好的年代已经过去了。大家可以看到2021年我们都觉得包包变得难拿嘛，今年更难拿，原因是因为有了去年2021年开始，其实整个消费大幅的反弹，所以就代表说抢包的人越来越多。而且我最近发现了一件事情是，我身边很多过去买 Chanel 的朋友，现在都开始买爱马仕，原因是因为 Chanel 涨得太厉害了，而且其实 Chanel 现在也要配货，就是你要买包包是吧？你要买其他的衣服啦、鞋子啊，你才有可能买到你比较喜欢的包包。那大家就会想嘛，以保值性或者是市场价值来说，爱马仕还是超越 Chanel 嘛，所以其实很多人就会觉得一样的游戏规则，不如就转往爱马仕，所以其实有更多人转往爱马仕了。那大家第二个关心的问题是，好，在爱马仕这么多的国家里面呢，有没有区域比较好拿包的？好，其实他的财报也告诉了我们这件事情，大家可以看照片里面这张图。这张图呢，基本上就是爱马仕整理2019年到2021年疫情前跟后整个各个区域呢一个销售成长的状况。大家可以看到的第一个成长最大的区块就是亚洲，这个亚洲是扣除日本的。亚洲这个区块呢，它基本上从39%成长到49%。前面有告诉大家，爱马仕的营收2021年是大幅的成长，所以大家可以看到第一件事情是，营收的这个获利是大幅的长大的，而且涨在哪里？涨在亚洲。亚洲现在已经占到一半喽，所以就代表一件事情是什么？就是如果你想在亚洲除了日本以外的国家拿包包，这件事情变得更困难，因为有大幅的人在这边消费，而且他消费的力道跟过往相比是大幅的成长了，所以其实。在台湾啊，在香港啊，在新加坡的各位应该感受都很深，就是包包越来越难拿的原因就在这边，大家从他的财报就可以看出来这件事情。
但是大家可能会想说，是每个国家都这样吗？其实大家就可以发现，好，我们来看第二个国家叫做美国。美国基本上它的占比是没有什么改变的，就是你知道，17-16%是一个差异性不是很大的。但是大家也应该在美国的各位应该也会发现，拿包好像也变困难了。原因是因为我前面有讲嘛，营收大幅的成长，所以即便占比没有拉大，代表区域的营收还是在变大的。所以其实对美国的大家来说，应该也是拿包变得很困难的。但是并不是所有的国家都长这样子的。大家可以看到，其实，在占比衰退的国家里面呢，亚洲其实就是日本。基本上，日本的确是在跟亚洲其他国家相比，我觉得日本是比较有机会拿到包包的。另外一个，其实大家可以去尝试的是欧洲除了法国以外的国家，其实它的容易性也可能会比其他我刚刚讲到的亚洲国家或美国还要容易一些些。那接下来大家可能会想关心的是，好，那从财报看得出配货比例吗？其实接下来这个图呢，大家就可以看到配货比例的长相。这一样是2019年跟2021年的对比。大家有发现第一件事情吗？爱马仕它的这个部门的 revenue 的派图里面呢，它把皮包跟小皮具放在一起，也就是说，其实从现在开始，小皮具通常已经不能够算是配货了，因为它的营收已经被 grouping 在一起了。那第二件事情呢，其实大家有发现，在这个派图里面呢，在过去皮包皮具它基本上的配货比就是1:1，就是跟其他非皮具的配货比是1:1。但是现在竞争实在太激烈了，所以基本上皮包皮具的收入这占比是在往下掉的，也就是说其他的部分在长大，那也就相当于说你要配货的比例就往上走。那大家都在配什么呢？其实这2年成长最多的，大家可以看到就是女装 ready to wear 系列的成衣系列跟所谓的饰品。那这个饰品当然不是我们讲的一般的银饰，通常这个饰品可以让 revenue 大幅成长，都是带钻的饰品，项链啦、戒指啦，还有手环这种满钻的，基本上就是大家现在配货配最多的。所以可能大家在店里也发现了一件事情是，除了包包在缺货，有很多大家过去觉得你买这样的东西就可以配到包包的品项呢，可能也在缺货。像什么呢？像比较好看的女装，或者是比较好看的带钻的手环啊、项链啊、戒指。其实好看的东西，现在大家也都会愿意去配货，因为为了拿包嘛。所以大家就可以看到是，其实这些品项的确不只是包包缺货，这些受欢迎的品项可能也在缺货。那大家可能就会想说，那什么东西比较不缺货嘛？其实从占比里面也可以透露一点点端倪，就是手表。其实大家有发现手表的成长性非常的低吗？原因是因为同样的价钱，大家可能会去买劳力士啦，然后或者是 APPP， 可能不见得会去买爱马仕。所以其实手表在爱马仕的占比里面一直都很难成长。那当然，你去买手表这样的品项，特别是有定制表活动的时候，你去购买它对你的所谓的销售的 profile 一定就是会有比较大的帮助。另外一块就是男装跟家具，其实也是属于这样子的品项。那除此之外呢，大家应该有很多人在爱马仕的官网上买东西嘛，大家应该有觉得今年变得很难买吧？真的，我就觉得变得非常的难买。那其实我觉得爱马仕这几年的业绩，尤其是2021年可以成长这么多，其实要谢谢它的 online shop。那它的 online shop 里面就有一个新的统计数字，其实它目前呢有1个 billion， 就是10亿的数字呢是来自于 online shop 的贡献。那这个占多少呢？其实大概就是爱马仕 total 营收的20%到25%，其实还蛮多的。另外呢，他们有一个统计数字是，其实当爱马仕在 acquire 它新客户的时候，很多客户他是不敢去实体店面，有可能是因为 sales 的态度真的太差，或者是他们进去之后，sales 的态度让他们觉得不想要去第2次，所以很多人就会转往 online shop。所以其实 online shop 大概有75%的客人呢，其实都是新客人。这些客人都知道你在 online shop 里面是没有办法累积消费去购买 Birkin 跟 Kelly， 但他们不在乎，因为他们还是想要用爱马仕的可能皮包啦、皮件啦，或者是一些其他的小东西，所以他们宁愿在 online shop 消费，也不要进到店里面去面对就是比较势利的 SA。所以这其实就是为什么它 online shop 可以大幅成长的一个状态。那最后一个呢是，其实爱马仕的财报真的告诉我们好多讯息哦。我们都知道 Birkin、Kelly、Constant 大家最受欢迎嘛，但是你们知道现在除了 BKC 之外，哪些包包一样就是卖得很好吗？第一名就是过去大家觉得很好买的 Picotin， 就是它现在最 popular 的就是第4名，就是除了 BKC 以外的第4名。那另外还有像Evelyn、Mini Evelyn 啦，然后 Lindy 啦、2424 Herbeck 也都在这个
行列里面。他讲他最成功的手袋的意思呢，相对于就是最欢迎的意思，但对我来说，我会翻译成另外一个字，就是最难买，然后跟要配货。也就是说，他刚刚讲他 successful 的这些手袋呢，现在目前都要配货了。2年前你进到店里面，你其实不需要配货就可以买到 Picotin， 现在不一样了，现在连 Picotin 都要配货，原因是因为他卖的真的太好了。大家都应该非常想知道，在这么难拿包的2022年，你要配什么你才拿到 Birkin 跟 Kelly？ 我大概研究了一下身边的朋友，他们我觉得基本上就是配3类型的东西比较有机会拿。第一个类型就是我刚刚讲的，就是带钻的饰品。手环啦，然后还有项链啦跟戒指，而且我发现其实爱马仕的 SA 呢，他们有一个套路，就如果你是这1年才刚进爱马仕马场，你先进去之后呢，很多 sales 一开始就会先推荐你的东西就是半钻或满钻的手环。那通常我们下一步就是，那买了这个有机会可以拿包吗？然后 SA 通常都会不置可否。他其实就是在试说，你能不能买，就是你有没有足够的财力可以走上配货这条路，所以他们都会推荐给你这个。那我个人的建议是，除非你就是一个手骨很粗的人，然后你也决定就是在台湾走配货这条路，否则我个人就觉得那就算了。原因是因为呢，代表这个 SA 相对来说呢，它稍微比较势利一点点。第二个呢，是他手上可能真的有非常多的大客人，所以即便你进去跟他配货，你要配得到你想要的包包，我觉得难度是比较高的。那当然，如果你进去之后呢，你的那个 SA 它并没有强烈推荐你这样的商品，那也许你就可以试试看跟这样子的 SA 买东西。那又或者是说呢，其实大家可以把钱省下来，之后出国到我刚刚讲相对来说比较有机会拿包的国家去拿包，可能比较合适。所以第一种呢，如果你手骨粗，基本上你就可以去买就是带钻的一些饰品，比较有机会拿包。那第二种呢，就是我刚刚讲的嘛，其实他们相对来说对于整个公司成长性比较低的品项，比方说手表，其实他们很想要推手表，所以他们很常在推所谓的定制表系列。那这个品项呢，可能也不是每个人都会去买的，那这样的品项其实就会有帮助。那第三个就是男装，那最后一个就是家具类，基本上我现在看过呢，有办法去买他们家具的，基本上拿包都不是问题。那当然，这个就手骨就要非常非常的粗了。那每年新年1年开始呢，就是品牌们都会开始出它的新品。那今年蛮有趣的是，今年因为是虎年嘛，其实每个精品都有出跟老虎相关的东西，就是迎合农历新年。那最近我在看爱马仕的新款的时候，我发现呢有一些虎年的东西其实挺可爱的。第一个想跟大家介绍就是女生的90公分的丝巾呢，出了一条老虎的双面丝巾，这应该是双面丝巾里面第一次出老虎或花豹的系列。那这只老虎呢，我个人觉得真的非常的美，而且它有非常多的颜色可以选。那双面丝巾呢，等于是你一条买2条的意思，所以如果你有在使用90公分的丝巾，我非常推荐这一条，很美。那其实除了90公分的丝巾之外呢，其实它70公分也出了一个新款，是戴着头巾的少女。会让我想要戴着珍珠耳环的少女，然后这条的颜色呢，相对都非常的法式，就是它是那种淡淡的粉彩的颜色，所以特别喜欢春天浪漫色系的小少女呢，我觉得这条是非常适合的。那其实不只是女生呢有出虎年的东西，其实男生的围巾它也出了虎年的东西。它今年呢出了一条就是100%卡什米尔，大概size 比较小一点，是25×150公分，也是老虎刺绣的这种小围巾，挺好看的。那另外一条呢，我会推荐的男款围巾呢，跟我手上的这一条 size 是一样的。上次我不是有跟大家介绍过，就是万元的推荐品项吗？我真的超推荐这条，就是男款的双面的围巾，然后是100%卡什米尔，这个 size 是40×160公分。那我最近发现它出了另外一个系列，我也觉得很好看，就是它一样是双色，不过它不是双面，它是同一面里面呢有2个颜色，然后是这种几何样子的，我觉得很好看。然后重点是呢，这一次它出的系列颜色都比较粉嫩。我之前推荐这个系列的时候，它多数的颜色都是黑色啦、深蓝色啦、深灰色。这一次的这个双色丝巾呢，双色围巾呢，它出的都是一些浪漫的颜色，比方说米色系、白色系，然后还有我个人最喜欢的浅色的牛仔色。所以
我就订了一条，我还蛮推荐这次的这个色系，我觉得非常好看。所以如果大家比较喜欢一些浅色系的呢，就可以参考这个系列。那当然价格我觉得相对来说也非常的好。那接下来呢，大家知道我非常喜欢牛仔系列嘛，那最近小伙伴呢就给我推荐了一双鞋。他们家的布鞋，可是这个布鞋真的挺好看的。其实我有看过它实品，真的蛮好看。它就是牛仔系列的，而且重点是这双鞋的单价相比 LV 跟 Chanel 比起来，它的价格真的是非常的良善。不过很可惜啦，就是我那时候其实去问这个鞋型的时候，它已经没有我的尺寸，因为我是最小码的。那最小码通常都是卖很快，所以已经没有了。但是如果大家有碰到自己喜欢的尺码，我倒是觉得大家可以试试看。那此外呢，其实这次的新款配货推荐里面，我要推荐一纸包。大家一定想说，包包为什么是配货，对不对？就是照片里面的这一纸呢，其实它不是属于爱马仕的皮件，它其实是一纸沙滩包，所以它放在他们家的沙滩系列。那它就是这种大的 tote 包，大小真的蛮大的啦，就是大概有49×36公分，就是你可以放下大的浴巾，然后还有所有你想要带去海边的用品啦、拖鞋啦、盥洗用品，通通塞进去都没问题。那我觉得它的图案呢，真的是非常的缤纷，有度假氛围。另外一个是，其实我觉得以爱马仕的商品来说，我觉得它的单价相对来说算是和善的，原因是因为同样的大小的包包，海滩包，如果你买的是 Chanel 或 Dior，价钱应该高蛮多的，所以其实如果大家有在找沙滩包，我倒觉得这款包包呢是大家可以考虑的一款包包。那这就是最近我看到一些我觉得很不错的，可以拿来做配货的一些小物，介绍给大家。那接下来就来开箱，就是我上次在万元小物推荐之后买的一些东西，刚好也都到货了。那第一个开的呢，其实我已经开了，第一个开的是一个小银饰。其实我觉得爱马仕他们家的盒子真的做得非常好，连一个小的银戒呢，盒子也都非常有质感。那我买的其实是他们银戒里面，我觉得相对单价比较低的是他们这个猪鼻子的细节，给大家可以看一下戴起来的样子。那这个戒指其实当时有一些小伙伴来问我它 size 的问题啊，我基本上就是买我一般 normal 的 size， 那戴起来就是非常的合，完全没有空间。那大家就有问我说，跟我之前买的另外一个银戒就跟这一个的相比，大家可以看到啊，其实这两个戒指我脱下来给大家做个比较。猪鼻子银戒是比较合的，那这一个呢相对来说会比较松。它两个戴起来大家可以看到的是这里。我不知道看不看得清楚，这里是有一点空间的，所以如果今天呢，你戴他们家一般的戒指来说，如果你希望松一点，那其实这个款式是比较适合的。那这个款式就是会非常非常合。那如果你不喜欢戴太紧，也许你就要大一码。那我个人真的非常推荐这个银戒，我觉得很好看。我买了之后其实就是很常的在戴它们，这两只我都很常戴，所以我个人是很推荐的。那另外一个给大家开的是他们家的。护甲产品系列，我这次买的呢，其实是他们家的一个指缘油。他们家这个指缘油的味道真的很香。然后大家可以看一下他们家的这个刷毛，他们家的刷毛跟Chanel 相比或 Dior 相比，其实是比较宽的刷毛。所以如果今天你的纸片比较大的话，刷起来会觉得比较好刷。但如果你的纸片跟我一样是这种小纸片啊，你就会觉得很难刷。我很推荐他们家的指缘油，他们家的指缘油啊。闻起来的味道真的很舒服，有那种乳香跟白桑果的味道，然后重点是，我觉得还算蛮滋润的啦，就是涂起来是舒服的。那我这次除了指缘油之外呢，其实我有买他们家的指甲油。我上一次买的呢是他们家的绿色系，大家知道我很喜欢绿色系嘛。我上次买的这个色号是65号，是他们的棕榈绿色。然后他们家指甲油呢做的非常的细致，它的这个头做的非常的好看。然后这个是他们家指甲油系列的盒子，其实大概就是这样，所以装进去呢就反正就是刚刚好，对。那它的上次这个绿色呢，我买的65号色系，涂起来的样子是大概就是这个颜色，我觉得非常的好看，其实也非常的饱和。那其实绿色系除了这个65号之外呢，它有另外一个更深的绿色，我也觉得很好看，是91的色号，但都卖完了啦，所以我其实也没有追到。那我这次买的是他们家的另外一个色系，是裸色系的，大家可以看，非常的粉嫩的颜色。
这个色号是01，那我其实自己已经涂过了，它涂起来啊就是那种非常非常淡的粉红色，所以如果你是刚开始涂指甲油，你希望有那种清新少女感，我觉得01是可以选的色号。那这种裸色系的色号啊，他们总共出了3支。01是最浅的，有那种淡粉红透明的感觉。那如果大家不喜欢这种这么淡没有存在感的指甲油呢，可以用稍微深的颜色是03就是粉红色。那如果大家喜欢那种莫兰迪的粉色，可以涂06，是北欧的那种莫兰迪粉色系。这3个颜色我都非常的推荐。那他们家的指甲油呢，我个人用完之后，我有几个感觉，就是第一个是他们家的指甲油，我个人觉得其实是跟Chanel它相比啊，我觉得对我来说那个刷毛比较粗，所以我的甲片比较小，所以我觉得不是很好涂，这是第一个感觉。那第二个感觉呢是，我觉得他们的颜色做得非常的好，就是他们的颜色跟别的品牌相比，它真的比较饱和，而且颜色涂起来真的很美。但第三个缺点就是我觉得他们家的指甲油相对于Chanel跟迪奥来说比较容易掉色，所以如果大家用他们家的指甲油，我强烈建议大家涂完指甲油之后一定要涂一层护甲或亮甲的指甲油，这样子它可以保留你的甲片的颜色比较久一些些。那其实除了指甲油之外呢，我这次到货的呢还有就是 Trilly， 我其实很久没买 Trilly 了啦。但这个 Trilly 真的很好看，它是这种有一点像羽毛凤凰的。那我买的是咖啡色系跟绿色系，其实就是为了要配合我的小绿 Birkin 啦。因为既然没有办法再配到第2个 Birkin 25，因为现在拿包真的太困难了，那就只好给它换 Trilly， 就感觉有一个新包包的感觉，我觉得还蛮好看的。是不是？有没有觉得很好看？我很喜欢这个 Trilly， 然后它最近其实有出了一些 Trilly， 我觉得蛮可爱的。然后另外一个我要跟你们一起开箱的其实是这个围巾，因为这个围巾是我最近才收到，我还没开。它很小条，大家可以看到，它真的非常的小条。哦，是不是？它其实是男生的，而且大家摸不到材质啊，但我必须要说，它的材质真的很柔软，非常的舒服。然后我这次买的啊，其实是因为我想要跟胖达一起用。那因为胖达不喜欢太大条的围巾，所以我就买这种小条，它是150公分乘以25公分，它最适合这种最简单的围法，就是这种围法。它围起来就是这样，就是很短，所以如果大家要穿大衣啊，就这样围一条小小条的。然后或者是你也可以就是很简单的围也可以。我觉得它适合最简单的围法，然后非常的小条，然后也很轻，非常的便于携带。所以我个人觉得，如果大家有在找小条的围巾，其实我还蛮推荐这个款式，它也是很多颜色可以选。我个人就选了我自己最喜欢的绿色系。那这就是今天要跟大家介绍的全部的内容。那如果大家有什么问题，也欢迎在下面留言给我。那当然记得要点赞还有订阅哦。